大家早，今天是11月21号星期五。美国各大指数经过昨天的一个比较大的单一转向以后呢，今天就变动不大。先讲昨天呢，昨天本来一开盘的时候呢，因为这个 NVIDIA 的这个财报非常好的，所有指数呢都是高开的。它的这个营收啊、预测等等都是好过预期，然后呢，所以早盘呢的时候呢，一开就涨了2.4% NVIDIA，后来呢就反而变成了跌了，收盘的时候呢跌3.2%，然后所以看得到呢，这个那道琼斯啊也曾经涨呢是700多点，到最后呢收盘呢反而是跌了387点。跌了0.84%，上下波动呢1100点，S&P 都是差不多先涨后跌，后跌，最後收盤呢是跌了103點，跌1.56%。所以呢，如果是從高點呢10月份的高點算的話呢，它是已經跌了這個5%，然後還是2月份以來首次跌破所謂這個100天的這個平均均線，然後收盤呢就創下9月11號以來的新低，然後這個 Nasdaq 呢也是一樣啦，昨天收盤最後先高開後低走，最後收盤呢是跌了486點，跌2.15%，從這個10月28號這個高點上回調呢已經達到 Nasdaq 100的話呢，科技股就是跌了7.9%。它的历史新高是10月29號的，然後 Russell 2000呢也跌了43點，昨天跌了1.82%。所以呢，昨天最主要還是沒有什麼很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市場可能在是擔心這個 AI 的這個熱潮是不是真的是可以繼續，然後所以昨天呢所有這個指數這些波動啊，所謂有個 VIX 這個恐慌指數呢，都比方說 Nasdaq 100的這個恐慌指數都自從4月份以來呢，首次飆升到32以上。小型股 Russell 2000呢，如果從高點算的話呢，也是跌的差不多都有10%啊，可以算是一個correction 的。所以這個小型股 Russell 2000來到今天呢，開盤大概2個小時，現在就穩定下來。這個 Nasdaq 呢，曾經最好的時候呢，就現在這個時間呢漲200多點，然後就當然升幅不大，所以相信呢4個指數裏邊呢都是穩定下來。然後呢，今天呢有一點好的消息，就是聯儲局的官員呢有一些講話呢都是比較溫和的，比較鴿派的。他說呢，比方說紐約這個聯儲局官員就說，如果經濟跟就業市場持續降溫的話呢，聯儲局還有空間呢考慮再次減息。然後所以看得到呢，今天這個市場對於聯儲局減利率的可能性呢就增加了很多的。這個是從利率期貨市場反映的，12月10號突然之間呢，昨天才只是有30多40%，今天猛烈增長到73%，這個可能性呢，聯儲局是可以減0.25的。然後呢，這個10年公債利率呢，今天都有跌了不少，現在是報4.061，跌了0.05。這個可以說呢是差不多這1個月以來的這個低點的。商品方面呢，黃金呢就今天有點回調，跌到大概現在是報4064.77，跌0.3%。白銀呢也跌到失守這個跌破50塊錢，現在是報49塊5毛3，跌得比較多，跌2.2%。油價方面的話呢，都是繼續下跌，WTI 原油58塊1毛4，跌1.46%。比特幣方面呢，今天跌破84000塊錢，現在是報83691，跌了
9%啊，跌得比較厲害啊，跌到了差不多回到 April 啊4月份的時候呢，這個水平的。好啦，今天財經新聞是由華信投資顧問的 William 馮為你報道。